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叉叉 Y 跟你看电影，让你看电影更有梗。我是叉叉 Y， 我们现场还有 Jericho。是的，看到我们两个组合就知道说跟你报新闻又回来啦。在跟大家分享新闻之前，还是跟大家呼吁一下，就说如果你想听到完整版的跟你报新闻不间断的内容的话，欢迎点开我们的文字说明，里面有个 Podcast 连结，点下去呢就可以直接做收听的动作喽。那在 YouTube 这边，我们还是以一则一则新闻更新为主了。欢迎大家在每天晚上的十点钟，我们都会在线上跟大家做首播了。欢迎大家在首播的时候跟我们来做互动讨论，我们都会看哦。好了，那么这则新闻要分享的是什么呢？这个新闻我们来分享，就是 Netflix 宣布《刺客教条》影视宇宙计划。我好兴奋啊！我好兴奋啊！真的、啊，我真的超兴奋，因为你知道。我算是，反正在玩刺客教条。对，我是算是刺客教条，算是我少数追的非常支持的游戏。对，就是长期支持而且追的非常完整的一个游戏系列这样子。然后2016年那个对法沙的法沙版本，法沙版本的好久没看到法沙。对，法沙版本的电影出来的时候，其实我是还蛮喜欢那部片的，可是评价没有很好，我也能够理解，因为它节奏比较不像电影。对，节奏我觉得它并不会像一般的动作电影这么的快速，像娱乐电影这么对对对快剪接这样。对对对对，所以就我觉得比较可惜啦。对，然后现在听到就是说 ，OK， 他现在要在小萤幕上面，先转战小萤幕，我觉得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策略这样子，尤其又是 Netflix。Netflix 来负责来推出，对啊 ，Netflix 最近真的是非常的强。对，好哦，那新闻内容是什么呢？那新闻内容就是刚刚说，就是叫来开发它的影视宇宙嘛。嗯哼，那这个影视宇宙里面会用真人影集来作为打头阵的部分、嗯，然后接下来还会陆续开发动画、动漫等等更多影视作品，然后并且都会在 Netflix 上面独家来发行。嗯。所以这个算是Ubisoft 就是刺客教条这个游戏的制作公司，它的一个影视作品的制作计划。那其实这个计划其实在报道的内容其实也有提到啦，就是说它并不是一个什么好像突发奇想，都是突然说哎好啦，我们来做这个影集哦、喔。它其实是。2016年那个电影失败之后，他们就考虑我们是不适合做电影，我们是改做影集会发展比较好一点。对，因为我自己是觉得，如果大家如果有去玩每一代的刺客教条的游戏的话，其实每一代的故事都非常非常庞大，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要用单一一个电影来讲的话，我觉得或许会把那个故事性那弄得薄弱一点，我觉得会比较可惜。那如果是花一整季的影集的篇幅，然后来讲。某一个时代发生的故事的话，我觉得会比较完整一点，对，尤其是那种历史啊，或者是那种人物会比较复杂的东西的话，我觉得用影集确实是会比较好的一个手段。影集的篇幅比较长，然后加上其实你可以一季设定一个主题就好，对，不像电影就是一下你还要顾及到世界观啊，是什么的问题，嗯，所以我觉得这种就是游戏，蛮这个叫游戏的故事，然后就蛮长，然后有很多小支线等等，对啊。然后而且它有时候结合历史东西，所以等于说在电影上面是很难去完全表达出这个游戏的特色在哪里，或者游戏的卖点是什么。那在影集上面可能会比较，因为时间比较充裕的关系，然后可以比较仔细的去说好每个故事，然后能顾就是也不用去顾及这么多东西，就一个一个慢慢来。对，那就目前来讲，就是说，他虽然是有宣布说他们要去制作这个影集，然后接下来有很多这个长久对相关计划，就是等于是建立一个影视宇宙嘛。但是我们还是不知道说它的内容到底是要锁定在哪一个时间点。对，然后现在大家讨论说，那2016年的刺客教条电影，那跟所谓的这些即将推出的真人影集是不是同一个宇宙？嗯，那如那就如那就等于说。大家还是会推测说這，接下来这些计划啦，到底会不会包含就是之前一样的东西？嗯，因为像我们刚提2016年的刺客教条，其实它跟游戏是建立在同一个宇宙当中了。对，对，它其实是跟我们的游戏版本同一个宇宙。那对对对，那新的版本到底会把游戏跟电影都加进去，还是只会把游戏加进去、不知道，这点就不知道。我自己是觉得说都乐见啦，因为我觉得那个电影的设定是蛮不错的。其实他电影里面的设定跟游戏的设定是有一点点落差的，对，就是他很明显就是他那个机器的那个设备，然后在电影里面他算是有点像是模拟机吗？就是有一个很大的是手臂，然后
模拟器这样子。对，就是把这个人给架住这样子，然后在那边翻来覆去这样。那可是就游戏里面的那个机器，它其实就是一个人躺进去这样子，就是让你进入一个状态。对对对对对，就有点像骇客任务那种感觉。都 OK。对，它只是躺在那里，它并没有一个什么动作在模拟这件事情，所以我觉得电影那种改编，它其实有另外一层含义，是说这个法沙他所饰演这个角色是被限制住的这样子，所以他有很多，比如说像信仰之药啊，或者什么的，他其实是无法被施展的，所以最后面他那个信仰之药那个东西被，终于被使用了一次之后呢，就代表说他有冲出这个束缚，然后成为一个自由的人这样。所以他也是这个教条的这个游戏被创作的一个很大的一个重点，就是说人在探讨历史的时候，其实就是可以看得出人在追求自由平等啊，哦，就追求自由的这条道路上面的一个演进过程嘛。对，那我就觉得说如果之后的这个影视作品，朝这个方向来做讨论的话，我觉得或许有很多东西可以来讲啊，对不对？就是有很多的历史事件可以来讲啊。我就是觉得说蛮好奇，就是说他这一次会挑选什么？对，会挑选哪一个？搞不好一季是属于选一个时代某一个历史事件，不知道。我觉得这就蛮酷的、啊，就是身为历史迷啊，所以应该会蛮多人想要看的。对，然后身为游戏迷，应该也是会蛮乐见这样的改编。不过就目前来讲，就是他的卡司跟上线日期都还没有确定，完全是未定啊，完全未定。然后而且他还很贱，就是释出了一个预告影片，结果他的预告影片只是把那个 logo 秀出来而已。对、啊，就是我前面说过、啊、那个没有意义的前导预告，超没意义的、啊。然后但是就是那个刺客教条那个非常经典的那个老鹰骨头的那个。我不知道怎么形容，就是那个有点像三角形的那个 logo， 然后中间一个 Netflix 那个 N 嘛，所以就告诉大家说我们要跟 Netflix 合作咯。对， Netflix 最近也是疯狂的，就这样咯，拜。不过 Netflix 最近有很多大家都在讨论的东西嘛，对啊，像我最近我现在在看那个后裔弃兵啊。哦，后裔弃兵可以看后裔弃兵啊，我现在在看，然后其实蛮好看的，那个评价真的很好评价很好，对，但是也是有蛮多人讨论，就是里面讲到一些女权的东西到底恰不恰当嘛，对，然后甚至是你不是有分享那个什么芝加哥七人案，对啊，芝加哥七人案，对，那部是最近 Netflix 非常红的一部作品，对对对对对，所以就近期啊，我觉得疫情的关系嘛，大家都锁在家，越来越被大家注意到了，然后包括我们在追踪报道里面，其实有讲到他之后要推哥吉拉嘛。对对，所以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很多原本要发行的一些片商都转网，可能去跟串流合作。是的，就是可能真的是逼不得，可是发现跟串流合作好像也不错。对，好像其实效益蛮好的，这种模式好像也不错。对，所以越来越多这种像是他们就很快就宣布说，我们先就是要直接跟我们 Netflix 合作，我们不上什么电视台，我们不在电视上播，我们不播那种影集，我们要上串流影集。嗯哼，所以基本上是这样子咯。那我觉得值得一提就是说很多人就在讲说 Ubisoft 它是一个游戏公司吗？不是，它是一个电影公司。公司没有，有人说它是一个拍广告很强的制片公司。就跟那个、啊、暴雪一样。Anyway， 好，总之就是Ubisoft 他们最近有推出了蛮多他们游戏 IP 旗下游戏 IP 的很多改编的影视作品。对，那这边可以提到，就是说比较有可能最快看到的是《汤姆克兰西：全境封锁》，然后是由杰克·葛伦霍跟杰西卡·崔斯坦所主演的这部算是动作电影这样子，枪战，对，有点像是融合一些现代战争的东西这样。然后另外呢，还有他们旗下一个非常有名的《疯狂兔子》，我真的觉得《疯狂兔子》，大家如果看过他的游戏的话，我真的很想好奇他到底要怎么样改编成电影哎，就对，很我不知道。然后尤其是这个的真人电影呢，这个是由狮门影业合作开发。那狮门之前的作品其实都比较类型一点啊。对了，对，所以就很难想象。然后他又是说他是真人动画就是真人结合动画的作品，这其实是有点像是。我觉得是不是有点像是那种 Mary Poppins 那种感觉，有可能。对对对，对，非常神仙保姆之类的那种感觉。抽象。
对，好，然后另外这个跟索尼影业合作的《武力全开》，然后跟 Apple TV 合作的《神话任务：黑鸦之宴》，然后还有同样跟这个 Netflix 合作的《狼人杀》、《神鬼冒险》，还有《疯狂兔子入侵》等等的，这些都还在开发之中。所以Ubi 啦齁，就是电影公司真的是实至名归。电影公司啊，真的是电影公司，这么多把它合作念完一下，有够多。对啊，反正Ubi， 我不知道大家对于 Ubi 这个游戏公司有什么样的想法啦，因为我自己个人是还蛮喜欢 Ubi 的游戏。对，就是虽然大家就是骂归骂，可是我个人是还蛮吃这一位的。对，我发现啊，因为其实我发现我的电脑里面的 Ubi 的游戏其实蛮多的，对。这刚好都是你的菜，刚好都是我的菜啊，对。然后他刚刚讲到这些，其实我都有玩过，这样，所以其实都就这样，我蛮期待。对 ，Ubi 粉丝，对，所以我们欢迎就是 Ubi 在这个地方，换一个人赞助，在这个地方，对。好啦，欢迎大家留言分享你的想法，就是说针对这一则新闻啊，Ubisoft 他推出的电影作品，然后《刺客教条》他们预计要推出，是在 Netflix 上面预计要推出的影集，然后或是一系列的这个影视宇宙，不知道怎么想呢？欢迎在留言区的地方讨论，我们都会看哦。好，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或是声音的话，也别忘了按赞、追踪我们脸书粉丝团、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、IG 以及各大声音平台喽。那我们下一则新闻、下一部影片再见啦，拜拜，拜拜。